脾胃虚单举。OK， 来并脚，并脚是并脚后跟而已。来，先做左手翻掌，然后左手先往下，右手往上，用力撑开，然后来慢慢的脚转，你的上盘跟下盘要分开，脚膝盖通通不能动，认真撑，两手认真撑开。好，松。好，做右脚，开左脚。调理脾胃虚单，第二次来，先并脚，并脚后跟来，飘上来之后，换右手翻掌向下，左手继续上去，好，上下尽量拉拔对称，撑开完以后来慢慢脚转你的身体，上半身往左看，膝盖通通不能动。这样才有拉到脾经跟胃经，尽量上下撑，松。好，这里是做左脚，开右脚。